将拆下的3颗小螺丝按原位置拧回去。检查一下镜头光圈的情况，镜头光圈工作正常。回装光圈调节环一定要按原位置安装。套上这块垫片，再将原拆下的这个配件回装，检查一下回装是否吻合，没有任何问题，镜头的拆解就完成了。现在开始安装改口配件。我们依然是采用联众的自助改口配件进行改口。先将这个小的配件拧上镜头，用螺丝刀将配件侧面的锁定螺丝拧紧，将这个配件套入小配件上。用螺丝刀拧紧这配件周边的3个锁定螺丝，转动一下光圈调节环，光圈工作正常。最后拧上对应相机接口的调焦总成，这只镜头的改口就全部完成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、收藏和点赞。大家对我们的教程有更多想法，请到留言区留言交流。